这是密云的，这是昌平的，这是通州的，这是丰台的，这是大兴的。这就今天下冰雹砸的，车群砸坏了。2022年奥迪新奥迪啊，就这一场冰雹就这样，全毁了，全坏了，没意义了。北京多区突降鸡蛋大小冰雹，车辆被砸被淹太惨了。好了，好吃饭。行了，要过去了。赶紧出来吧，全鸡巴给看开了啊！这谁的车？